台南市议会正副议长选举12月25日，为了票轨及圈选设置地点，争执了近了两个小时，僵持不下。议员吴建宝说：“如果不判量票被判徒刑的话，等一下表决的时候，请自己做。”议员曾顺良表示：“刚才这个量票这个已经违法了，啊是安那这上安全地带，会当一个公平的选举，而且是安那得要伊来操行。”市议员们为了投票方式吵得不可开交。市议员卢坤虎更冲上台去，将临时主席郭国文请下台。市议员赖美惠表示。光为了程序问题，市议员们吵了近了两个小时，这也造成正副议长投票一再延迟，甚至传出疑似亮票情势。议长赖美惠则在第二轮投票时以30票过半数当选，副议长部分则由郭信良当选。联合报记者邵新杰采访制作。